大家看，这是我们在泉州机场旁预定的一个酒店啊，这个酒店是非常的便宜啊，100块钱都不到啊。但是麻雀虽小，可以说是五脏俱全。由于这个泉州机场啊离市区非常的近啊，所以呢来泉州机场转机的话，这个住宿呢是非常的便宜，也非常的方便啊。这个酒店呢性价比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了啊。而且老板呢还提供了贴心的接送机服务。那么既然是100元以下的酒店呢，我们就不能要求那么高了啊，只要它干净卫生、交通方便，能够提供热水澡和空调服务呢，就已经达到最基本的要求了啊。大家看这个卫生间还是比较干净的啊，然后呢也提供了24小时的热水，可以随时洗澡冲凉。然后呢如果你没有带洗漱用品，这里呢也有酒店提供的便捷洗漱套装。我们在这里呢住了一晚，感觉呢还是非常舒适的啊。虽然是100元以下的酒店，这个空调制冷效果呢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有很多酒店啊，它的价格虽然便宜，但是空调呢却是要额外付费的。这点大家在预定的时候呢一定要询问清楚啊，否则入住的时候没有空调，那真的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。然后虽然没有窗户，但是呢它仍然提供了一个内窗啊，而且这个小内窗呢也是可以打开的，所以呢也可以起到一定的透气作用啊。在夏天的时候呢也不至于非常的憋闷啊。而且这个窗户呢也可以锁上，还有不透光的窗帘，保护了一定的隐私需求啊。